有办法了，愿望之马，我希望有1000万个数字零铸成数字黑洞，送走外星人。终极愿望如你所愿。之后你还问我为什么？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们的数学天才罗克拯救了地球，决定把数学荒岛的伙伴们接到地球一起生活。接下来会发生什么神奇有趣的故事呢？数学荒岛，我们来喽。这次我要把我珍藏的999块镜子都带过来，还有卡布们。大老祖，代码已经编写好了。很好，回到原码世界后用最好的小鱼干为你庆祝。喂，烟城猫，烟城猫，怎么回事？喂，听到了吗？听到吗？不好，飞船被撞坏了！哎呀哎呀！罗克，那是什么东西？怎么还不回来呀？会不会遇到什么危险？好担心呢。走，我们去看看。球了啊！刚刚是什么东西撞我呀？是他？我是变成猫，你们居然用这个东西袭击我！哼，快陪我飞船！什么？明明是你的飞船撞到了我们，快陪我飞船！我们又能实现任何愿望，能实现任何愿望。爸爸，快许愿，把我们的卡布从数学荒岛接过来。
什么情况？刚刚他投射出来的编码是乱码，已经不能使用了。那我的卡布不能来了吗？不要啊！还有我的卡布。哎，你们先别哭，让我想想办法好吗？我能不能回原码世界就看你了。你们慢慢哭吧，我先走了。这个好累呀，怎么办呢？我不管，我只要卡布，我只要卡布。别哭了，别哭了，我明天一定会把卡布送到你们身边。那我们明天就等你的好消息啦。要不要 Q？ 我去哪里弄三个卡布给他们呢？想到了，我们可以做三个一模一样的智能卡布给他们。马上行动吧！他若能做出智能卡布，或许有修复愿望之马的信息。终于完成了。妈妈，我们走了。跟上去看看。罗克，你真的把卡布带来了吗？算是吧。快让我们看看。这是我跟 UBRQ 一起做的智能卡布。我们的卡布是这样的吗？虽然设计图是我画的，但是负责制作的是 UBRQ。他们跟你的设计图一模一样呢。我让卡布跳一支舞给你们看吧。卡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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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，是不是很可爱呀？卡布，愿望之马还给我们。什么情况？这些是智能卡布的数据源代码。还有卡布追，卡布卷，卡布追，还有卡布棒，变成鸟数学棒，万能的工具，变成鸟数学棒，卡布战神器，卡布棒，卡布圆，还有卡布追，变成鸟数学棒，卡布喵喵喵，卡布棒，卡布圆，还有卡布追，卡布圆，卡布追，还有卡布棒，数学棒变成鸟，万能的工具。他在干什么？不知道。好了，卡布，好可爱呀，跟之前
来完全不一样了呢。你刚刚做了什么？我按照愿望之马的提示为他们重新进行了编程。看来这只猫还是挺厉害的。这只是我们原马世界的基础知识罢了，但你们可能就一点都不懂了。编程跟数学有一定的关系，怎么就不懂了？是吗？那你知道什么是二进制吗？当然知道了。有比亚 Q。 在计算机系统的信息中都只用两个数值来储存，那就是零和一。早期计算机是以电晶体管的开关状态来表示数值，开代表一，关代表零。所以为什么我们称计算机系统为二进制系统，它的基数为二。进位规则是逢二进一，借位规则是借一当二。是有点知识，不过跟我的比起来还差得远呢。我才不会输给你呢。那我们走着瞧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二进制是计算技术中广泛采用的一种数制，用零和一两个数码来表示，它的基数为二，进位规则是逢二进一。比如十进制中，一个桶里有十根筷子，就把筷子拿走，并在下一进位桶放入一根筷子，表示十。那么二进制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每当桶里有两根筷子，就像十位进一，以此类推。小朋友们明白了吗？最古老计算机里有一个个灯泡，二进制则是一个灯泡开关，用开来表示一，关来表示零，很有趣吧？怎么看我的卡布都和我一样漂亮？卡布卡布，以后你就叫卡布追吧。我们去玩旋转木马好吗？卡布，那你是不是叫卡布方呢？卡布。现在漂亮多了。卡布。那我就叫你卡布球吧。卡布。我们去找大家玩吧。呱呱，小乔，不如我们去玩捉迷藏吧。好啊。卡布。把愿望之马交出来。它是我捡到的。你是失主吗？我连你是谁都不知道呢。我叫罗克，愿望之马是数学荒岛的宝物，不是你个人可以拥有的。虽然你帮助了卡布，但是愿望之马还是要物归原主的。你们知道要怎么修复它吗？不如给我，让我来想办法吧。为什么要相信你？都不知道你是哪里来的野猫。什么野猫？都说了我是编程猫，来自原马世界。原马世界？对，原马世界是一个充满高科技的智能世界。国王。这不是拿走愿望之马的那只猫吗？哼，加减乘除，把愿望之马抢回来。是国王。你们星球的人就只会用暴力解决问题吗？追吧。
找到卡布了吗？没有，他们可真会捉迷藏。会不会躲在摩天轮里了？走，我们过去找找。我怕高。卡布，我来了。真的是紧追不舍呀。别让他跑了，站住。抓住他！好挤呀！快出去！简浩，你卡住我了！楚浩，你抱着我的腿干嘛？拍的不错哦！别跑！不在这里。会不会在上面的车厢呢？不会吧？摩天轮坏了这么久，早就不会动了。你们有没有觉得摩天轮在动？怎么可能？小强，你别自己吓自己。不是，好像真的在动。不好了！不好了！是爸爸。你们的体力真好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不好了，要掉下去了！爸爸，救我！爸爸！花花，我的宝贝女儿在上面！不好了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卡布！洛克，快想想办法，快救救我的花花！如果有物体可以先支撑住倾斜的摩天轮就好了。支撑摩天轮的物体吗？啊，交给我吧。我只是借用了愿望之马的能量，升级了这些卡布的能力，所以他们三个卡布可以变成球体、方体、锥体三个不一样的形态，而且大小和数量都不限哦，还可以组合哦。啊，真的吗？卡布！啊，他是怎么了？他可能太担心小强了，所以自己变成了一个长宽两米的板子，但是这有什么用呢？既然这样的话，
尤比亚 Q， 帮我测量一下，如果要做一个滑梯从上面滑下来，那距离有多少米？20米吗？好的，那我有办法了。什么办法？做一个滑梯，让他们直接滑下来。好的。这个滑梯的长度是20米，已知每块板长宽为2米，10个2米相加等于20米，所以需要10个长和宽都是2米的板子，拼成一个20米长的滑梯。好。为了安全，还需要做一个波波球池，在滑梯的末端接住它们。明白，交给我吧。变成鸟数学棒，万能的工具。变成鸟数学棒，卡布真神奇。卡布棒，卡布变，还有卡布。卡布棒，卡布行，去吧。卡布喵喵喵。卡布棒，卡布变，还有卡布追。卡布变，卡布追，还有卡布棒。数学棒变成鸟，万能的工具。数学棒变成鸟，卡布喵喵喵。哎呀，我的花花，你没事吧？爸爸！哎呀！爸爸！可爱的小猫咪！变成猫，谢谢你救了他们。别客气，不过也要有你的想法，我才知道该怎么做呀。好吧，愿望之马就暂时交给你吧。什么？因为你确实比我们懂得利用它，但是你要留在我们身边，等你把愿望之马修复好，我们再一起回数学荒岛。我为什么要留在你们身边啊？小猫咪，你就和我一起住在皇宫吧。花花，它可不是你的宠物啊！你别多管闲事，反正它是跟定我了。你要问一问别人愿不愿意呀。我才不要跟你们在一起呢，先走了，拜拜。可恶，关在里面太不爽了，气死我了。不爽？不会啊，我很喜欢跟博士挤在一起。鸟哥，你给我闭嘴。小朋友们，猫老祖又来了，这次说什么呢？那就说说本集中出现的加法吧。所谓加法，就是把两个数合起来变成一个数的计算，符号是加号。进行加法时，以加号将个数连接起来。本集中有10个2，就是2+2+2+2+2+2+2+2+2+2等于20。虽然像火车一样长，但很简单哦。但是加的数字有点多，不知道有没有简便的方法呢？当然有啊，不过时间关系，以后再说。拜拜。真是个落后的世界，垃圾都不能智能处理。喂，乱闯什么红灯？汽车还有人开，太落后了。电话亭，我这辈子都不会进去的。这种奇怪的地方，不知道有什么东西可以吃。这是什么破地方嘛？连刷脸支付都不行，哼！想靠脸吃饭？你帅吗？这家也不行。哎呀，肚子饿死了，好热狗！走开，走开，快走开！看来还是得进去躲一次。
呢？优比亚 Q， 优比亚 Q， 你就不能安静一点吗？啊，今天是周六，就不能让我多睡一会儿吗？昨天把那个大家伙拖回来很累的。啊，算了，不知道那只猫跑哪儿去了，愿望之马还在他那里呢。哎，可是该怎么找到他呢？嗯，干脆就在家等他上门好了。你让我出去找，去哪儿找啊？优比亚 Q， 有看见变成猫吗？罗克，你在这里干嘛？依依，有看见变成猫吗？有啊，在城堡里。啊！小猫猫真可爱。小猫猫，我们玩捉迷藏吧。来追我呀！小猫猫。小猫猫，累坏了吧？快喝杯牛奶吧。小猫猫要喝牛奶才能长高哦。你看，画好的妆都花了，我们再画一遍吧。那不要啊！花花，这是在拷问他吗？不，花花平时就是这样的。你看，弄得到处都是乱七八糟的。不关我的事。花花，罗克，我的新宠物可爱吧？那个，这样会不会不太好啊？他好像很不喜欢的样子。哼，本公主爱怎样就怎样，而且我对小猫猫的爱哪是你能理解的？花花，把它交给我吧。作为父亲，我不会让他失去喜欢的东西。我今天一定要把变成猫带走。其实我也是讲道理的，可以给你一次机会。爸爸，放心吧，宝贝女儿，我是不会让罗克得逞的。城堡的屋顶被风吹坏了，只要你在一天内修好，我就让花花把编程猫放走。成交。连我都修不好，你一个人怎么可能？这次赢定了。屋顶变得乱七八糟的呀。你觉得国王给的机会会改变变成猫的命运吗？你说假机会能改变得了命运吗？加减乘除。国王，瓦片到。这就是屋顶的瓦片，我的要求是要修复到和损坏之前一模一样。洛克，这么多不同形状的瓦片，你一个人怎么补啊？这太不公平了。必须在今天内完成，不然就算输。只有聪明的我才能想到如此耗时又复杂的完美难题。罗克一个人一定做不到。爸爸好聪明啊。我的命运完了。没问题。国王，我和小乔来帮助他，可以吗？不行，只能罗克一个人。那只请卡布丘和卡布方帮忙总可以吧？卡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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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好吧，我退一步，让两只卡布帮你。爸爸，放心吧，宝贝女儿，我算过了，一天之内肯定完不成的。可是罗克好像很有信心，完成，完不成，完成，完不成。把你们的卡布叫出来吧。卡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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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卡布。放心，交给我吧。那么多杂乱的瓦片该怎么填呢？这个嘛，只要用数学知识就可以解决了。看我的，通过观察屋顶的漏洞，观察瓦片的规律，可以看得出来，瓦片是按照方圆角的方式排列的。所以第一行问号应该是圆角方，第二行是角方圆以及方圆角，以此类推。所以只要按照这个规律填补屋顶就行了。可是屋顶那么高，该怎么做？卡布，卡布，啊，想到了，让卡布球及卡布方变成可以操控的机械手臂。喵，没问题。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变成鸟数学棒，万能的工具。变成鸟数学棒，卡布在学习。卡布方、卡布圆，还有卡布锥。变成鸟数学棒，卡布喵喵喵。卡布方、卡布圆，还有卡布锥。卡布圆、卡布锥，还有卡布方。数学棒变成鸟，万能的工具。数学棒变成鸟，卡布喵喵喵。成功了，你的编程这么神奇，让卡布智能化，你的数学能力也让我很吃惊哦。怎么可能啊，国王该兑现承诺喽。要不花花我们放走他。他别跑。哎呀，编程猫又跑哪儿去了。不叫你电话停了，不要再追我了。变成猫，走开，走开。喂，变成猫，没地方住吧？要不要住我家呀？啊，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我觉得编程真的很神奇，想找你学习呀。那还用说吗？世界上没有编程解决不了的问题。不过广泛吗？有游戏机吗？有空调吗？当然有。你会不会要求太高？有宵夜、水果，还有24小时宽带，很久没看球了。都有都有，放心吧。不过我要声明，愿望之马要在我身上才行，没有它我睡不着觉的。没问题，妈妈，我带了只猫回来。养猫可以，但不能让猫挠家具，不能随地大小便。还有，最重要的是先去打针才行。打针。喵哥，找到出去的方法没有？让你找办法出去，你看漫画。气死我了。方圆三角，我在干什么？我发现啊，只要找到规律，罗克做的题目就超简单。大家看啊，瓦片的排列顺序是方、圆、三角，所以第一行方后面排列的是圆、三角、方，而第二行是从圆开始，圆后面是三角、方、圆、三角、方、圆、三角。其实规律无处不在，就比如太阳从东边升起，西边落下，春季之后是夏季，那夏季之后是什么季节呢？根据规律就可以知道很多答案了。小朋友们，
找找身边都存在什么规律吧。哦，你们去玩吧，我先回去打扫卫生了。再见。哦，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讨论吧。依依的惊喜生日派对。惊喜派对当然就是送上惊喜的生日礼物啦。那我们应该送什么礼物呢？女孩子当然是送花啦。送花太普通了。哼，依依最喜欢打扫卫生，那就送她一块新的抹布。不要啊，她会拿两块抹布擦我的脸。我要擦你的脸。这抹布太危险了，我们不如送吸尘器吧。吸尘器应该很适合它。2000元？我们没有那么多钱呢。那不如送糖果吧。不行，糖果一点惊喜都没有，还是送花吧。送小球吧。送飞天糖。送小球吧。还是送花吧。送飞天糖。好烦呢，直接问他喜欢什么吧。不行，直接问就不是惊喜了。对了，我有个办法，不用问他也知道。是什么呀？依依他不是一直都带着日记本吗？我们只要看一下。你居然想偷看少女的日记？绝对不行。这好像不太好吧。我只是偷看一点点，只要找到他喜欢什么就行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难道你不想知道依依有没有在日记本里写你的坏话吗？好吧，只准你偷看一点点，这也是为了依依的生日礼物嘛。就这么办吧。日记本在那儿。屋里好像没人呢。你们站在门口干什么？我们是来找国王的。国王在里面睡觉吧。是吗？我进去看看啊。依依，我们出去玩吧。没看见我在忙吗？外面可好玩了，有各种好玩的游戏。依依，我好了，别挡着我搞卫生。依依，外面打扫干净了吗？我早就打扫干净了。你看那里不是脏了吗？哪里呀？那里呀。哪里？那里呀。你没看见吗？到底是哪里呀？看来你打扫的还不够认真呢。怎么可能，我打扫的可干净了。我才不信呢。要不我们出去看看。走。总算引开依依了。日记在那儿。日记本上了密码耶。到底是什么密码呢？不如试试1234。这是密码，哪有那么简单呢？试试他的生日。不行，试试1234吧。都说不会那么简单了。哎呀，试试这个又不行啊。很干净，很整洁。很丑，很完美。一点都不脏嘛。花花你再乱说，是不是我擦你脸？是吗？那太好了。真是的，浪费我时间。对了，多利呢？我要找多利。我们一起找多利吧。救命啊。多利。好了，多利不用找了，
我要回去了。依依，我你小强，你想干嘛？是不是想我擦你的脸？哼，你们一个个都奇奇怪怪的，我不管你们了。小强，真没用。卡布，你们在干嘛？卡布，你们真好玩。还好有卡布帮忙。不行啊，猜不出来。从依依的生日到祖国的生日都数过了，还是打不开。密码到底是什么呀？看，果然是1234吧。你们居然偷看我的日记！依依，你听我解释。哼，我不想再看见你们了。本来想着给依依一个惊喜，没想到居然变成了这样。都怪你，罗克，说要去偷看依依的日记本，我都反对了呢。可是你后来又同意了呀。那现在我们该怎么办呢，罗克？只能送出最棒的礼物来向他赔礼了。是啊，还要向他道歉呢。那我们该送什么礼物呢？哎呦，我的腰啊，这床真不结实，睡个午觉居然塌了。你们怎么在这里啊？对了，依依今天好像没什么精神，是不是因为她的床也坏了呢？对呀，城堡里的床大多旧了，估计都睡得不好，不如我们为依依造一张新床吧。好啊，就给依依造一张新床。哼，虽然比不上送花，不过这也是第二个好的办法啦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有必要 Q 模拟一下一张床需要的材料和价钱吧。我们需要8块木板、4根木柱与一张床垫和一些钉子。已知木板的单价为15元，那么8块木板的价钱就是15×8=120元。木柱的价钱20×4=80元，床垫一张60元，共计260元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只有100元，还不够啊。我有40元。我有60元。我刚好有60元。太好了，我们的钱刚好够。可是我们只够钱买部件还有钉子呢。这个嘛，这个交给我就行了，怎么可以少了我呢？爸爸，谢谢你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让卡布们变成工具吧。卡布。来吹蜡烛吧，谢谢妈妈。依依，对不起。哼，罗克，我不会原谅你的。
知道你不会那么容易原谅我，所以才送上这个。哇，这是我们的一点点心意，你的日记我们可一点都没有看哦。好吧，看在变成猫和这个大礼物的份上，我就暂时原谅你吧，洛克。依依，希望这张床能让你睡个好觉。哇哦，一张新床，哈哈，我正好想要。等等，你怎么知道我想要一张新床的？这个，果然还是偷偷看了我的日记。不是啊，依依，你听我解释啊。解释无用，擦你的脸。所以说，女生的日记不能偷看哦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上次我们说过了家法，但是又出现了新的问题，就像本集中要买15元的木板8块，15要加8次就很麻烦了，那有没有更方便的方法呢？有，那就是乘法。乘法就是相同的数加起来的快捷方式了，就比如15个8相加就等于15乘以8等于120，是不是很简单？不过要想学好乘法，就要好好背乘法表。加减乘除，那边有树叶。加减乘除，给我除草。那边还没打扫完呢。没有养小猫猫就欺负加减乘除。闲着真可怕。我在指挥士兵打扫呢，怎么说我太闲了呢？乖女儿辛苦了，来喝杯汽水。劳动过后的汽水味道特别棒。你根本就没有劳动。什么声音？什么东西？加减，快来保护花花。乘除，去看看是什么东西。是。好可爱呀。我觉得是昨晚刮大风把小鸟刮下来的。好可怜呐，他的父母应该很担心他吧。多可怜的小鸟啊。我决定了，我要收养它。养猫不成，该养小鸟。花花真是爱心泛滥。这样加减乘除就可以松口气了。可爱的小鸟饿了吧？来，吃点饼干。好乖好乖呀，通通吃掉，快快长大。这么快？可爱的小鸟还没吃够呢。依依，小强，快把你们的零食都贡献出来。为什么呀？可爱的小鸟还没吃够，不能让它饿肚子啊。哼，我还饿肚子呢。我不管，我就要。难得我女儿这么有爱心，大家就配合一下嘛。给你。什么声音？好像是敲玻璃的声音。有怪物！哪里？外面。小强，我命令你赶紧去看看。我好怕，依依
胆子大，让依依去吧。你是男子汉，怎么可以让淑女去冒险呢？快去！快去！没东西。我都说什么都没有了，大惊小怪的。你什么时候说了？马后炮。我不好啊！发生什么事了？那么慌慌张张的？外面有怪物！报告国王，我们被怪物袭击了。怪物！真的有怪物！怪物！什么怪物？你们看清楚了吗？它有那么大一只，它的嘴超长，还有爪子可锋利了，它还有翅膀会飞。胡说！世界上哪有这样的怪物？我看你们是想偷懒才编这样的谎话。你们是不是想跑五百圈了？怪物来了！加减乘除，关起所有门窗，城堡进入一级战斗状态。今天依依他们怎么不出来玩啊？难道他们都出去旅游了？原来是你们呀，我还以为抓到怪物呢。怪物？哎，我不天罗地网是要抓怪物的，没想到抓到了你们。可爱的小鸟，你怎么跑出来啦？好可爱呀！这只小鸟哪来的？早上我看见它掉到树叶堆里，本宫主救了它。我女儿就是这么有爱心呐、怎么又黑了？怪物又来了！不要抓我！多利！喵！大家冷静点儿，有被阿 Q 变电筒。原来是这样，厨后把门关上，别让他们跑了。是。城后，快去开灯。是。家后，拦住他们。是。简后，趁机伸长手抓住他们。是。有标 Q 用灯照他们。报告国王，我们已经抓到怪物了。哇，好大的鸟啊！这两只怪物，我要惩罚你们。哎呦，咬错人了！哎呀，这是老鹰，是猛禽类动物。那只小鸟应该就是这两只鹰的孩子。不可能，它们根本就不像。
怎么会是他的父母？花花，你听我说，要不要 Q？ 啊，这些幼年的小鸟，我们都称为雏鸟。雏鸟在出生后就会长出毛茸茸的羽毛，这些羽毛叫绒毛。当雏鸟渐渐成长后，身上就会慢慢地长出更硬更结实的飞羽，这时小鸟可以在父母的帮助下学习飞行了。原来他们真的是你的父母，抱走了人家的孩子，难怪你们会被袭击。我们应该把这只雏鸟送这棵树，应该就是小鸟的家了。你们看，这个鸟巢摔在地上了。哎呀，鸟巢烂了，我们该怎么把小鸟送回去呢？那我们就来帮助小鸟盖个新家吧。好啊，变成猫，我们要设计出一个鸟屋。嗯，有不要 Q， 我们要开工了。卡布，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变成鸟数学班，卡布真神奇，卡布班，卡布圆，还有卡布锥，变成鸟数学班，卡布喵喵喵，卡布班，卡布圆，还有卡布锥，卡布圆，卡布锥，还有卡布班，数学班变成鸟万能的工具，数学班变成鸟，卡布喵喵喵。哎，好想念我的房子呀。这好简单嘛。啊，你有办法吗？Danny，你的房子。我要的不是这种房子。为什么不要？这也是房子呀，再把你变小就可以住了。Milka，你给我闭嘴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本集故事中出现的鸟类大家知道是什么吗？答案揭晓，这是老鹰，也叫鸢，是猛禽哦。所以本集中罗克他们就吃了不少苦头。全世界的鹰有几十种，都是自然界中很厉害的捕猎高手。我国常见的种类有金雕和乌雕。大家看，这就是老鹰的雏鸟，它们都是国家级的保护动物。大家要和罗克他们一样保护老鹰哦。早，花花，早，依依，早，变成猫也来上学了。是啊，怕它无聊，老是要我陪。看你的样子，昨晚一定很晚才睡吧？看变成猫今天就很精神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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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很晚了，明天就要上学了，睡觉好不好？明天就要上学喽！哈哈哈哈！明天就要上学喽，好开心呐！哈哈哈哈！睡觉了。大家走啊！爸，那是小强吗？
天在学校表现太勇敢了。是啊是啊，今天不胆小了，真是让人刮目相看呢。都是徽章的功劳，让人变勇敢的勇气徽章。勇气徽章？是我打扫城堡一周，国王给我的。小强，这可是数学荒岛的神奇徽章，只要带上它，再胆小的人也会变成大英雄的。我怎么没有听说过？总之，胆小的小强已经不见了，只有勇敢的小强。明天就是周六了，我们去探险吧。好呀，我最喜欢探险啦。那就这么定了，我先走一步喽。虽然有点奇怪，但是小强变勇敢也算是好事。石头剪刀布。好无聊哦，说好在这里集合的，怎么还不来呀？终于来了，我们赶快出发吧。小强呢？勇敢的小强来了。大家好，好厉害的出场啊，我们快出发吧。这都是勇气徽章的神奇力量。可是小强，你今天并没有带徽章啊。怎么可能，我的出场方式这么帅就是因为我把勇气徽章忘在城堡里了。好可怕，我再也不敢玩滑板了。小强，你冷静一点了，我们还要去探险呢。探险？不去了不去了，没有勇气徽章我哪儿也不去。去探险？不去探险？去探险？不去探险？卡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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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是不是出什么事情了？我们去问问吧。我们还是赶快回去拿勇气徽章吧。好吧。我知道一条近路，只要穿过树林，就可以很快到达城堡了。哇哦，树林，终于要去好玩的地方了。快走吧，快走吧！变形猫，等等我们！卡布卡布卡布，没想到有这么好玩的地方！这条快捷路线只有我知道，他们这些胆小鬼才不敢来呢。就你有胆子？怎么是悬崖？明明是走这儿的。明明是你带错了路。少啰嗦，我们走回头路吧，这里好危险的样子。不走了，本公主累了。卡布卡布卡布，你想说什么？卡布卡布。喵。你们怎么在这里？快离开，很危险的。警长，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一辆失控的货车正在用时速60公里的速度冲过来。我们要在悬崖边把它拦住，救出司机。这坦克要拦住时速60公里的货车。失控的货车迎面冲过来，坦克是拦不住的。让卡布变成智能工具吧，有必要 Q。计算一下小镇到这里的距离。我们只有3分钟的时间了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
货车的时速是60公里，就是说每分钟可以行驶1公里，而1公里等于1000米。小镇到这里的距离是3000米，所以3000除以1000等于3，也就是货车还需要3分钟到达这里。变成猫，变成猫来啦！卡布卡布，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变成鸟数学班万能的工具，变成鸟数学班卡布真神奇，卡布班卡布圆还有卡布追，变成鸟数学班卡布喵喵喵，卡布班卡布圆还有卡布追，卡布圆卡布追还有卡布班，数学班变成鸟万能的工具，数学班变成鸟卡布喵喵喵。再见，路上小心。好险呐！好累呀、啊！没想到货车的力气这么大。虽然货车没有掉下去，但司机差点掉下去了。小强及时出手，真是今天的大英雄。是啊，小强是最值得颁发勇气徽章的人。我的勇气徽章。原来勇气徽章其实是巧克力呀。我的勇气徽章。博士，博士，看我的勇气徽章。那是巧克力。不是。就是。不是。拿来。我的牙。都说了不是。缪克，你给我闭嘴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今天的知识是单位换算哟。如果汽车仪表速度指示是60公里，指的是汽车行驶1小时的距离。大家都知道1小时是60分钟，60除以60等于1，所以汽车1分钟可以行驶1公里，1公里等于1000米。再用3000米除以每分钟1000米的速度，结果是3分钟。了解单位换算之后啊，坐车的时候注意车的时速，提醒爸爸不要超速哦。英勇的警长站了出来与他战斗，最后成功地保护了世界的和平。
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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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警长，我们已经多久没任务了？久到我都不记得了。啊！有人抢东西！终于轮到我们出动了。为什么抢我的玩具？轮到我了。妈妈说，玩具是我们俩轮着玩的。我才刚刚玩，你再给我玩一会儿。给我，到我了。我们来了。是谁抢东西？让我们来抓住他。他。他。原来只是抢玩具啊。算了，就算是小孩子，小朋友们，啊，你们听着，学会分享，会让你们更……警车原来只是一辆破坦克，比我们的玩具还要破，让你们更我们什么时候才能把蛋糕送去学校呢？等蛋糕做好，放进这个蛋糕盒子里，就可以出发了。哎呀，神兽金刚马上就要开始了。我也好想看呢，但是你们在这里等蛋糕做好，马上送到学校。没做好不能离开，如果出了什么差错，你们就等着瞧吧。万一出了什么差错，依依一定会发火的。但是今天是神兽金刚开播的日子呀，不能错过呢。有办法了，警长走。早啊，洛克。我现在有一件很重要的任务，拜托你们帮忙。很重要的任务。没问题，就交给我们吧。这个盒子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，但我们有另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要去做。所以这段时间，希望你们可以帮我们保护好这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，可以吗？没问题，我们一定会完成任务。谢谢你们。那等会儿见喽。一会儿见。等一下，我们不能只专注这个盒子，还要小心留意附近的情况。有道理，可能会有坏人会在不知不觉中靠近的。为了保证重要物品的安全，请大家配合检查，谢谢。哇，真是精彩的一集啊！幸好我们能赶回来看。那要感谢两位警长帮我们。蛋糕，差点忘记了。我们要在被依依发现之前马上赶回去。喂，等等我。警长，辛苦你们了，非常感谢啊。你们那个非常非常重要的物品，我们看守得很好。你不用夸赞我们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洛克，蛋糕做好了吧？马上把东西送到学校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马上就来。看到了吗？我们完美地完成了一件非常非常重要的任务，真的太满足了。蛋糕新鲜出炉了。哎，人呢？嘿，算你们赶上了，我迫不及待地想看看了。不好了，蛋糕去哪儿了？蛋糕呢？马上给我把蛋糕找回来，不然就用抹布擦你们的脸。是的。蛋糕去哪儿了呢？一定是蛋糕还没有烤好，我们拿了空盒子。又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有了。可以请警长帮忙把蛋糕送过来。好主意。
原来是一个蛋糕。无论是不是贵重的物品，尽全力去帮助有需要的人，都是我们的职责。又是我们出动的时候了。出发吧。谢谢老板。再见。祝你生日快乐。中文、英文、日文、粤语，再加上听不懂的外星语，已经唱了15种版本的生日歌了。现在可以吃生日蛋糕了吗？是啊，好饿呀，再不吃蛋糕我就要回家吃饭了。还有黄梅调的生日歌呀，我来唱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别，给我3分钟时间，3分钟后一定开始吃蛋糕。罗克，我要蛋糕在3分钟之内出现在我面前，不然你就……我现在马上问一下。罗克，警长，你们拿到蛋糕了吗？拿到了，拿到了，但是我们遇到了点状况，堵车了。要不要 Q？ 请把警长的定位跟学校的位置地图调出来给我。有办法了，变成猫，我们需要你和卡布们的帮忙。行，没问题。卡布，地图上显示，警长他们走这条路有2段，分别是400米和300米，一共要走700米的路程。加上堵车情况下，一定赶不及送蛋糕过来的。如果从警长的位置，直接拉一条直线到学校，就只需要500米的路程，而且还可以避开堵车的情况。所以，变成猫，我需要你做出一条500米长的彩虹桥，从警长的位置直接连到学校，让坦克从彩虹桥上直接开过来。明白。卡布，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哇，好漂亮的蛋糕，不愧是我的好女儿。妈妈，对不起，其实蛋糕送来的时候出了一点意外，所以……乖女儿，即使你有这份心意，妈妈已经很开心了，有没有蛋糕都不重要。妈妈，我爱你。蛋糕对我们很重要啊，都快饿死了。警长，
吃蛋糕。拿着，谢谢你们，你们是我见过最棒的警长。太感动了。博士，为什么你的肚子在咕咕咕叫？为什么？你就只会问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不会变个蛋糕出来给我吃？你要吃吗？不要。博士，为什么？妙卡，你给我闭嘴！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今天的故事告诉我们，两点最近的距离是直线。不是，我认为是不塞车。既然已经画出三角形，今天就说说吧。三角形是由不在同一直线上的三条线段首尾连接所组成的图形，有普通三角形、等腰三角形、直角三角形、锐角三角形、钝角三角形等。小朋友会用量角器吗？不同三角形的三个内角相加是几度？你们知道吗？告诉你一个小秘密，度数都一样哦。我的武技又精进了，啦啦啦啦啦啦。哇，这夜空真漂亮哦，流星。向流星许愿，愿望都能实现的。希望猫老祖派飞船来接我回家。是飞船。一定是猫老祖派来接我的飞船。这流星太灵验了。在广场那边，我们走。天成猫。猫老祖。真的是猫老祖，你是来接我回家的吗？想我接你回家？那先模仿一段我的经典舞蹈来看看。不是吧？要我跳舞？好，那我跳。笑死我啦！雷电猴，哎呀，忘记开变声器，被发现了。好久不见啦，变成猫。你居然假扮猫老祖来耍我！哎呀，没想到你这么容易就上当了。哼，原马学校万年第二名的猴子。第一名的猫都成为别人的宠物了。他叫罗克，是我的朋友。你怎么跟来这里了？谁跟你了？真自大。那你来这里干什么？是不是迷路了？好可怜的小猴子。不知道是哪一个可怜的小猫发的求救信号。我没有发出求救信号，更不需要你来接我。两位同学，有话好好说嘛。罗克，别管他。谁要你管了？哼！变成猫，怎么了？讨厌的雷电猴，怎么也跑到这里来了，也把飞船撞坏了。变成猫，你为什么那么讨厌他呀？我们俩在原马世界就是同学，也是竞争对手。无论是成绩，还是老师的喜爱，都要争个不分上下。所以，我回不去对他来说是好事，少了一个对手。原来是这样啊。
试试。我，这又是谁呀、啊？好可爱的猴子啊！快跟主人回家吧。啊！别开玩笑了，我可不是什么宠物。过来嘛，别走啦，跟我回家吧。呱呱，别闹了，他是变成猫的同学。为什么不让我养宠物？我可是很有爱心的主人哦。不是不是，养猴子是违法的，你不想让国王担心吧？哦，违法？我又不能养宠物了。罗克，你要干什么？我可不当宠物。不是的，变成猫请我来问问你是否需要帮助。变成猫要帮我？哼，不需要。没有什么是我雷电猴搞不定的。这只是小问题。飞船损坏很严重吧？可能需要换零件呢。这里又不是原马世界，去哪里找零件呢？对了，变成猫的飞船也损坏了，应该可以拆些有用的零件。哼，就算他的飞船坏了，回不去了，他也不会愿意把零件给我的。这可不一定，只要飞船修理好，你带他一起回原马世界就好了。带他一起回原马世界？哼，我得考虑一下。那我算你答应了。什么？雷电猴哭着求我把飞船零件给他，还说没有我帮忙不行。对呀，还说只要你愿意，他就带你一起回原马世界。他真这么说？那我就勉为其难答应他吧。太好了，那我们马上开始修理飞船吧。嗯，换上零件之后可以飞行了，但推进器效能只剩一半了。没办法，再两个人坐时空飞行。那是只能一个人回去吗？干脆都别回去了，留下也没什么不好啊。留雷电猴吧，我会好好照顾你的。还是离开安全一点儿。到底谁开飞船回家呢？那就按原马世界的规矩来决斗吧。胜利者才有资格坐飞船回家。好吧，谁怕谁呀？决斗，变成猫会赢，雷电猴会输。变成猫会赢，雷电猴会输。都是自己人，不用决斗吧？变成猫加油，给点颜色瞧瞧。别这样，暴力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什么暴力？你们不是要决斗吗？我们是用编程来决斗。以为可以看场擦脸大赛。罗克，你来负责出题吧。我来出题。卡布啊，来一个游戏大战，看谁能逃过卡布的关卡，那就是谁赢。好，那这应该比原马世界的游戏简单的多。我们就用它来进行比试吧。飞行障碍游戏开始。变成猫失去一条生命值，雷电猴失去一条生命值，变成猫失去一条生命值。雷电猴失去一条生命值。
电猴失去所有生命值，编程猫获胜。哈哈，见识到我的厉害了吧？有趣吧？我们的游戏也很紧张刺激。让雷电猴留在这里慢慢玩吧，我就先回原马世界了。回去帮我跟猫老祖说一声抱歉，我的毕业任务要延迟了。毕业任务？是的。那你回去吧。什么？毕业任务很重要的，还是你回去吧。编程猫，你是让我去完成毕业任务吗？谢谢你。你快走吧，别磨蹭了。回到原马世界，我一定马上告诉猫老祖，想办法接你回去。编程猫，有你这样的对手是我的荣幸。好，再见。你为什么要把机会给雷电猴呢？因为他的毕业任务很重要啊。但是我也好想回家。放心吧，会有办法的，有你这个朋友我也感到荣幸。我们也是。谢谢大家。卡布卡布，博士，你会游戏编程吗？不会，我不玩游戏。连猫都会的东西你居然不会，还博士呢？米欧卡，你给我闭嘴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60年代计算机技术的诞生，游戏机也开始出现，成为现代视频游戏的老前辈。70年代出现了大型游戏机和家用型游戏机。80年代电子游戏真正流行开来。90年代更出现掌上型游戏机。随着电子技术进步，无论是游戏机、计算机、手机都可以玩游戏。但是不管是简单或复杂的游戏，都是从最基本的编程开始的。小朋友们喜欢玩游戏，更要学编程，设计一款自己的游戏吧，很有趣的哦。怎么回事？啊，妈妈去旅游了，一个星期不回来。明天周六可以大玩特玩啦。罗克，你以为我不在家就可以无法无天了吗？我昨晚升级了 UBIQ 的管家程序，只要我出门， UBIQ 就会严格管束你们。罗克加油，罗克加油，加油加油，加油加油加油一点。罗克，别老想着玩，作业写完了吗？还差一点就完成了。你好好写作业吧，我要出去玩了。也不能让猫出去，免得脏兮兮的回来把家里也搞脏。我一点都不脏。怎么全是青菜啊？吃饭不能挑食，多吃青菜对身体好。猫粮猫粮，全是猫粮，我的小鱼干呢？爸，我要看神兽金刚。我要看海洋世界。睡觉，现在才9点呢，明天又不用上学。9点必须准时睡觉。不是吧？我可以看海洋世界喽。我也去睡。不是吧？变成猫，变成猫。
再这样下去，我们都没有自由了，不如明天逃出去吧。逃？怎么逃？我们可以。改掉 UBIQ 的程序就行了，电脑程序就是我们用编程给电脑下的指令。修改程序？UBIQ 是按照妈妈的指令工作的，我们把程序修改了， UBIQ 就会听我们的啦。那赶紧修改吧。哎呦， UBIQ， 我肚子疼，肚子疼。就是现在，出去玩吧。要不要 Q？ 我要出去玩，你也一起去吧。出去玩了，终于可以出来玩了。哎，快看，是依依他们。卡布，我们过去找他们吧。玩捉迷藏真厉害，又被他发现了。是啊，要摆脱 UBIQ 可没那么容易。已经傍晚了，我们回家吧。现在才5:30，还早着呢。罗克，你回家晚了，你妈妈不会生气吗？妈妈去旅游了，我可以晚点回家。咱们再玩一次捉迷藏吧，摸黑玩更有挑战哦。摸黑玩，好害怕呀！我要回家。你看 ，UBIQ 都想继续玩，小强你就别走了。玩，卡布玩，玩，卡布玩，卡布玩，不玩，卡布卡布。好吧，我们最后再玩一次。1、2、3。UBIQ， 你说我藏哪里好呢？好主意！这下罗克肯定找不到我。找到你了 ，UBIQ。没想到罗克也那么厉害。嘿嘿，那当然，就剩下花花了，躲到哪里去了呢？不好了，我的热气球不见了。热气球？难道花花？UBIQ，快说花花在哪里？不好了！哇，热气球怎么飞起来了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他在那儿，那么高，我们要。
要怎么才能救他呀？如果重量够的话，热气球就可以下降了。要多重才能下降啊？这个热气球承重是45到50千克，只要上面的重量超过45千克，热气球就可以安全降落。但是如果超过50千克，热气球就会急速下降，这很危险了。一只热气球正常下降的重量是45至50千克，花花的重量是26千克。45减26等于19，50减26等于24。热气球再加上19至24千克重量范围内，可以正常下降。我的体重是30千克，我是28千克，我是23千克。小强，你的体重刚好大于19，小于24，只有你能救花花了。可是，小强，我们没有时间犹豫了。如果这气球飞远了，那就麻烦了。好吧，变成猫，我们需要一个工具把小熊送上去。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卡布方和卡布锥组成篮子吧，卡布球变成气球，卡布圆还有卡布锥变成妙数学棒，卡布妙妙妙，卡布方卡布圆还有卡布锥，呵呵，小强，喂喂，变成喵数学棒，万能的工具，终于回到地球了，我好害怕。花花，小强，你们没事吧？在热气球上欣赏美丽的夕阳，怎么会害怕呢？都怪你罗克挖什么摸黑捉迷藏。对不起，幸好花花没事。花花，爸爸！哎呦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，我的乖女儿，担心死我了。因为我们贪玩，让国王那么担心，看来家人的管束是对我们好的。那我们把 UBIQ 的程序改回来吧。罗克，这么晚还不回家，要是遇到危险怎么办？要是遇到坏人怎么办？要是迷路了怎么办？我们现在就回家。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今天我们聊聊热气球。用热空气作为浮生动力的气球就称热气球。在大大的气球下有加热空气的大开口和乘坐人员的吊篮，吊篮中安装有飞行仪表、燃料罐和喷灯。升空时将热空气充饱气囊，升空后控制喷油量，操纵球中的气体控制上升或下降。但是要注意风速要小于6米每秒，能见度大于1.5公里，好天气才能起飞的哟。迟到了！又不要 Q， 闹钟怎么没响啊？还有时间赶到学校啊？UBIQ 变成滑板。怎么回事？迟到了。
今天对迟到的罗克同学提出批评，同学们要引以为戒。下课。变成花，有 BRQ 好像出问题了，闹钟没有响，也不能变成滑板，一定是程序出了问题，交给我吧。闹钟功能修复，滑板功能修复，搞定啦！啊，这么快？有 BRQ 变成滑板。啊，正常了，太好了！UBIQ， 你想吃薯片吗？UBIQ， 想让你也变成滑板。UBIQ， 别开玩笑了。疼疼疼疼！UBIQ， 你在干什么？疼啊！哎呀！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变成猫，快想想办法呀！这个可能是程序出错了。大家快趴下，转成滑板。怎么这么吵？在学校要保持安静，知道吗？你们在玩木头人的游戏吗？爸爸，救命！ UBIQ 欺负我们！什么？竟敢欺负我的宝贝女儿！加减乘除！大家放心，我身为学校保安，又是国王，一定会把大家救出来的。UBIQ， 我劝你还是……居然敢打我帅气的脸！加减乘除，给我抓住他！现在可怎么办呢？爸爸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别担心，孩子们，我会找到办法来救你们的。同学们，开始上课。UBIQ 让大家认真上课，大家快回到座位上。我腿软了。变成猫，现在我们只能靠你了，想办法修复 UBIQ。这道题是找规律，填数字，谁来解答？我来。是八和十，规律是箭头后面的数字，是两个前面数字相加的结果。哎，好机会，看我的程序修复。计划成功了，变成猫，好样的。下课时间早就到了，我要去洗手间。怎么回事啊？本喵跟你拼啦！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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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工作之后来一杯香浓的咖啡，嗯，真是太棒了。快看，是求救信号。救命啊！我的女儿被 UBIQ 绑架了！什么？绑架？这可是大案子！我们马上行动！小心！现在的 UBIQ 很可怕！怕什么？我们有坦克！里面的人听着，你已经被包围了！快释放人质投降吧！哼，一定是爸爸来救我们了，太好了！呱呱，小声一点，要是把 UBIQ 引回来怎么办呢？要不我们快点逃走吧。不行不行，逃跑一定会被抓回来的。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用我的飞船。你的飞船？没错，我的飞船是有智能除错功能，一定可以修复 UBIQ。 可是飞船不在学校啊，逃跑会被抓住的。我有办法，我来拖住 UBIQ， 你回家取飞船。这样行吗？我刚刚注意到 UBIQ 会根据箭头转弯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一点。原来如此，我需要把飞船运到学校来。明白了，看我的。第一步，我们利用路标把 UBIQ 引到操场，变成猫用货车去拿飞船。第二步，到达操场之后，利用路标把 UBIQ 困住，变成猫把飞船运到操场。第三步，请链接飞船修复 UBIQ， 大功告成。路标和汽车的话就交给卡布们吧。看我的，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变成鸟数学棒，万能的工具。变成鸟数学棒，卡布真神奇。卡布棒，卡布圆，还有卡布锥。变成鸟数学棒，卡布喵喵喵。卡布棒，卡布圆，还有卡布锥。卡布圆，卡布锥，还有卡布棒。数学棒变成鸟，万能的工具。数学棒变成鸟，卡布喵喵喵。还有卡布锥，卡布圆，卡布锥，还有卡布棒，变成鸟数学棒，万能的工具。变成鸟数学棒，卡布真神奇。卡布棒，卡布圆。唉，总算结束了。最近我的武技越来越精进了。哎，请问你是？地球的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，很高兴认识大家。猫老祖，编程猫，真是你，你现在在哪里呀？我很担心你呀。没有，明明知道这里是地球。哎呀，这么多乱七八糟的程序，一定是没有严格遵守分析、设计、编码、测试、除错的流程，是谁搞的？对不起，是我的错。这才叫搞定了。这位是罗克，多亏他收留了我。猫老祖，快点想办法送我回家吧。信号变差了，你说什么？分析、设计、编码、测试、除错。分析、设计、编码、测试、除错。米亚卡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在睡眠记忆法。
那有吃饭记忆法吗？有，你看。喵卡，你给我闭嘴！哈哈哈 ，UBIQ 这么喜欢滑板，50年代中，美国南加州的居民发明了滑板，一块50公分的木板固定在轮滑的铁轮上，简单的运动器械，却给人们带来冲浪的感受。70年代前，场地都是模拟冲浪的地形。直到掀起了泳池滑板热，至今滑板形成了自己的语言、技巧、服饰和音乐。滑板运动富有超越身心极限的自我挑战性、观赏刺激性、高科技渗透性，是非常好的运动。作业写完喽，真简单。那么快？我还有这么多。洛克，要不要我帮你啊？好啊！连城猫，不准帮做作业，让洛克自己学习，否则两人一起罚。互相帮忙也不行，学习是需要自己的努力，考试时才会有实力。洛克。罗科，作业写完了吗？出来玩球，出来玩球嘛！嘿，救救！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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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！你们也很无聊吗？想玩球吗？啪啪啪啪！卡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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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帅了！你们踢球比罗克还厉害。作业写完了。哎，变成猫呢？罗克，罗克，卡布不见了。罗克，我的卡布失踪一天了，整整一天了，究竟去哪儿了？到处都找不到呢。找得到，找不到，找得到，找不到，卡布会不会被坏人拐走了？别急别急，他们可能只是出去玩了。哎，小球换大球，怪我！卡布们不见了，还有变成猫也不知道去哪儿了。丁长，车修好了。我们现在要去矿洞调查怪物的事，找宠物的事就先等等吧。怪物，对，矿洞最近有奇怪的声音发出，据说里面有个专门吃宠物的怪物。吃宠物？有怪物！怎么回事？矿洞怪物太可怕了。哎，这不是变成猫的球吗？矿洞口捡的，还你。在矿洞口，也就是说，小猫咪也被怪物吃掉了。变成猫被吃掉了，那卡布也被吃掉了吗？小强，给我停下！吃掉？没吃掉？吃掉？没吃掉？我们现在就去调查。我们也去看看。他们被吃掉了，我们快点进去救卡布吧。警长，我们想跟着你们一起进去。里面很危险，还是交给我们专业的来。可是，等着我们的好消息吧。怪物好可怕！你们小心一点，我们去找增援。
现在怎么办？我们进去看看。我怕。不管怎样，不能放下编程猫和卡布们不管。我也要进去。我感觉这里面好吓人呢。有怪物！别慌，说不定这里面什么都没有呢。你又踩到什么了？不是我，是后面。大家不要害怕。人呢？你们看，什么嘛？是老鼠。我们继续找吧，不知道编程猫和卡布们在哪里。已经被吃掉了吧。你说什么？那是什么？还不是你没空陪我玩，卡布们也是一样，我们就自己玩喽。对不起，卡布球，都怪我最近因为学习太忙没注意你。卡布，对不起，卡布追，以后我一定好好珍惜你。我也一样，卡布方。卡布，编程猫，对不起啊，我以后会多陪你玩的。要先完成作业哦。那当然。哦，对了，难道你们没有看到怪物吗？怎么可能？根本就没有怪物。怪物来了！我可不想被吃掉啊！快跑啊！前面有矿车，快走！安全了。啊，罗克，前面！罗克，快想办法呀 ！UBIQ。这段断轨有240厘米长，铁轨是由宽20厘米的长方体组成，而且每块间隔40厘米。那需要多少块长方体来组成轨道？20+40+20+40+20+40+20+40等于240，一共有4个20，所以要有4块长方体。
有办法了，变成猫，有 BRQ， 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只要我们挡在这里，怪物就出不来了。兵长真聪明。警长，怪物在后面追出来了。是多利，原来怪物是多利呀。这就是吃宠物的怪物啊。耶，多利今天哪儿去了？小朋友们大家好，精彩的故事结束了，又到了猫老祖的科普时间。看到罗克急中生智，用卡布们拼成铁轨和钻车，带领大家脱离险境，是不是很帅气？其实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常见的生活用品也是和几何体有关的，比如说洗衣机就像一个正方体，篮球呢就是球体，陀螺呢是锥体。所以小朋友们，几何体与我们息息相关，是不是很有趣呀？快拿起小本本分析一下家里的东西都是由什么几何体组成的吧。我们来救你了。你没事吧？发生什么了？有怪物吗？我好怕呀。我的脸更帅了。敬爱的市民们，为了庆祝国王又变帅了，今天将举办荒岛杯竞技大赛，冠军将会得到国王的魔法镜子，请大家踊跃参加。啊，荒岛杯好像很好玩的样子。哎，罗克罗克，我们去参加吧。不去。哎呀，去吧去吧，一定很好玩的。国王办的比赛奖品都很小气，不去。去玩球吧。喵。妈妈最喜欢的镜子哟。罗克罗克，怎么办呢？我会不会被赶出去啊？也许会吧。那我该怎么办呢？我不想再无家可归了。罗克，你要帮帮我呀。看来只能去参加国王办的荒岛杯竞赛了，把镜子赢回来。嘿嘿，终于可以参加荒岛杯喽！赢得国王的魔法镜子，我也不会被赶出去喽。国王那么喜欢镜子，是不会轻易让你赢的。赢输。国王驾到！亲爱的朋友们，万众期待的荒岛杯就要开始了。哇，爸爸好帅呀。比赛规则很简单，组成两支队伍进行三场障碍跑比赛，
先到达终点就能得一分，三场下来最高分的一队就是胜利者。裁判就交给两位警长来担任。这很简单嘛，有 BIQ 就可以轻松通关了。不可以使用任何工具，包括 UBIQ 和卡布。我来肯定能赢。宠物也不可以参加。我不是宠物。好难呐，我好害怕呀。小强加油。裁判，他们四个怎么一起上啊？这是犯规啊。我的士兵是一个整体，相当于一个人。裁判组一致认为没有犯规。啊！那就各位预备。好吓人呐！小强，快给我起来，要不然我擦你脸。我不要擦脸。出不来了。肚子太大了。你怎么又长胖了？回头给我跑500圈减肥。你们快来救我呀。别管他了，你们两个先去终点。小强，快到终点了，加油。我们赢了。本场比赛，等一下。罗克，你不认输吗？刚刚国王说过，加减乘除是一个整体。那又怎么样？所以应该四个人到达终点才算赢，现在才两个人到达终点，所以应该是小强赢。只能这样。根据裁判组的讨论，罗克队得一分，国王队得半分。居然有得半分的。怎么会这样？你走得真慢。怎么回事啊？肯定是国王搞的鬼。哇，好高的墙，怎么爬呀？这下轻松多了。裁判，黄花犯规。没有啊。哈哈，我们赢了。罗克，这样下去我们要输了呀。我有办法了。各就各位，预备。罗克加油啊，为了妈妈的镜子。身手敏捷的国王怎么摔倒了啊？这可恶。你看我追上你。谁把这个洞弄这么小的？可恶，凭我的身材怎么可能钻不过这个洞？加减乘除。不能让罗克赢，加减乘除。是。哈哈，我先走了。这也行。
救生工具的，难道不是一样的吗？救生圈是有救生作用的，它能够耐高低温，在水中能支撑14000克左右的铁块，在淡水中持续漂浮。而游泳圈只是普通的水上玩具，容易破损漏气，是无法承担救援作用的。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变成猫，让卡布们出马吧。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卡布奔，卡布远，还有卡布追。变成喵数学棒，万能的工具。变成喵数学棒，卡布真神奇。卡布棒，卡布圆，还有卡布锥。变成喵数学棒，卡布喵喵喵。卡布圆，还有卡布锥。哎呦，差点就没命了。国王，这场比赛的结果是我们赢了吧？比赛奖品呢？奖品是花花的绘画作品《魔法镜子》。镜子居然是花花画的，国王就连奖品也给我耍赖啊！这下我要被赶出家门啦！我们还是诚实一点，回去承认错误吧。是啊，希望妈妈会原谅我们。妈妈，对不起，是我们打碎了镜子。妈妈喜欢诚实的孩子，这次就原谅你们了，下不为例。谢谢妈妈。不过，国王刚刚请人送来一面镜子，照起来有美颜效果哦。我感觉更美了。又被国王耍了。小朋友们，大家好。我是猫老祖，今天就来谈谈水上活动的安全。夏天天气炎热，到泳池及海边玩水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，但是安全是最重要的。一，穿着要适当。二，游泳前一定要做热身运动。三，不去危险的区域游泳。四，泳池水边不可打闹。五，使用合格的救生设备。六，听从救生员的指挥。小朋友们，游泳要去正规的游泳馆，不能去危险的小河里哦。那今天要去春游啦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哈哈，我会呀！哈哈哈哈罗克，快给我起来。休想假扮妈妈的声音来骗我。啊，果然骗不了他了。快起来快起来，今天要去春游，再不出发就要赶不上校车啦。什么春游？我只想睡觉。春游比睡觉好玩，快起来。不，没有什么比睡觉更有意思的。我只想睡觉。哎，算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
要是有危险怎么办？万一遇到坏人怎么办？不小心弄伤了自己怎么办？报告国王，我回来了。啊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花花公主安全送上校车了吗？送上车了。话说国王，你今天照镜子了吗？照镜子？我居然忘记了。我的貌美如花的脸！国王肯定是太担心花花公主了。她第一次去学校春游，会不会有什么意外？而且还不告诉我去哪里，让我连偷偷跟去的机会都没有。对了，国王，你可以让罗克带你去春游的地方啊。什么？罗克？我刚刚送花花公主的时候，只看到编程猫，估计罗克还在家里睡觉呢。他会知道春游的地点在哪儿。楚浩，你的办法太好了，那我马上去找罗克。哎呀！哎呀，这样躺在家里看电视是最舒服的了。好无聊的电视节目。变成猫呢？一定是自己出去玩了。算了，约依依、小强他们吧。优比阿 Q。帮我接通依依的电话吧。罗克，什么事儿？依依，你们在哪儿？一起出来玩吧。罗克，你忘了我们今天春游吗？忘记了。你不来太可惜了，你看编程猫玩得多开心啊。太好玩了，太好玩了。卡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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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像真的挺开心的。依依，我们也来试试。好啊，我们要去玩了，再见罗克。真无聊啊，还是春游好玩。谁找我？国王。我是想问一下，你知道春游的地点在哪里吗？能不能带我去？因为我担心花花。带你去春游的地点？没问题，现在马上出发吧。有必要 Q。卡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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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既然都来了，为什么不光明正大的出去一起玩呢？花花就是不想我跟来，才不肯告诉我地点呢。我暗中保护着他就好了。那你继续暗中保护吧，我就先出去了。好不容易抓到小蝴蝶，要是罗克一下就抓到了。罗克说睡觉更有意思，才不屑和我们来春游呢。什么？罗克居然这样说？哼，那他还是不要来了。这个变成猫乱说什么呀？如果我现在出现，不就更尴尬了吗？不能让花花知道你来了，不是说暗中保护吗？我现在就是要保护他呀。好了，这些蝴蝶我怕他们有危险，我还是先拿去交给老师保管好了。春游能有什么意外啊？国王你别太担心了。不好了。小强，我们一起爬到这个树上看风景吧。那么高我不，你自己爬吧。哼，胆小的家伙。太危险了，花花，你不能爬呀。国王，如果花花发现你偷偷跟来这里会生气的。那也没有办法了，我要守护我的花花。不要丢。国王你看呢？
小孩子不能爬树哦，会很危险的。我要爬树，放开我。这就对了，洛克，别放松，快跟上。大家一个一个排好队上车哦，我们要去下一个地方游玩了。他们要去哪里呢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哎呀，跟我出去！不好！小心！大家没事吧？罗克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是陪国王来的。花花，我的宝贝女儿，你没事吧？爸爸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我来暗中保护你的呀。刚刚就是因为你，车子才会冲到坑里面的。车子陷到坑里怎么办？罗克，快想想办法。对呀，罗克，不然花花肯定会生我气的。我有办法了，尤比亚 Q， 你帮我查一下，我们校车的重量是多少？啊，是3100千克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，尤比亚 Q。变成猫，现在我需要你跟卡布们的帮忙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卡布，罗克，你说吧。我需要你帮我做一个大型的跷跷板，跷跷板的一边是校车，另外一边是一个比校车重一倍的圆球。已知校车自身的重量是3100千克，车上有10个人，每个人的重量是50千克左右，等于3100+10乘以50，等于3600千克。所以圆球的重量应该是大于3600千克。用跷跷板的原理，让较重的圆球往下压，校车就可以被送到上面的高处了。行，没问题，去吧，卡布们！卡布。让卡布们变成工具吧。卡布奔，卡布远，还有卡布追，卡布远，卡布追，还有卡布奔，变成鸟数学班万能的工具，变成鸟数学班卡布真神奇，卡布奔，卡布远，还有卡布追，变成鸟数学班卡布喵喵喵，卡布奔，卡布远，还有卡布追，卡布远，卡布追，还有卡布奔，数学班变成鸟万能的工具，数学班变成鸟卡布喵喵喵。对不起，我是太担心你才偷偷跟来的，结果做出这样的蠢事，请原谅爸爸。爸爸，你要对女儿有信心，我长大了。是的，我知道了。好了，国王，我们走吧，不要打扰他们继续春游了。卡布，还走什么，既然来了就和我们一起玩咯。好啊。其实一个人待在家也真的是挺无聊的。是呀，少了你好像没人可擦脸啊。真怀念和同学一起春游的日子。博士也有青春的时候，年轻自由与无知的日子真好啊。现在没有自由，只剩无知了。妙卡，你给我闭嘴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，今天就来谈谈杠杆的原理。在力量的作用下，能绕着固定点转动的硬棒就是杠杆。杠杆五要素：一、支点，杠杆绕着转动的点；二、动力，
是杠杆转动的力，三阻力，阻碍杠杆转动的力，四动力臂，从支点到动力作用线的距离，五阻力臂，从支点到阻力作用线的距离。杠杆可以是任意形状，跷跷板、剪刀、撬棒、钓鱼竿等都是杠杆，还有滑轮也是一种变形又省力的杠杆。应该正好了。肉包，啊，肉包，肉包，不要急，都有哦。来，肉包。不见了！肉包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肯定是被偷了。上午的时候，11点了，应该整好了吧？哎呀，太烫了，我的手被烫伤了，赶紧去处理。出门时看见国王在门口。案发时间就在这一小时内吧？你们说说，11点到12点之间发生的事儿。我吗？我想想。太毒了！我说过多少遍了，教室里不能吃东西。哼！就这样，没有什么事情发生啊。不过我的抹布不见了。不会也被人偷了吧？没人会要你的抹布。小强，上午，完全不会做呀。你扔的是不是我的抹布？我地上捡的呀。小强，你给我回来！我们继续。本公主做了一上午的作业，对，错，对，错，对，这题是对的，对，错，对，错。停！我还没说完呢。不用了。我，算了，猫不吃包子。国王呢？糖果伯伯说有看到国王在饭堂外面。我身为学校的保安，每天辛苦工作，你们知道我有多努力多认真吗？人都瘦了，真是认真负责。就像我们一样。排骨，我不想说。啊哈，不说是不是想隐瞒什么？我只是假装上�厕所跑出去了3分钟。就是你，肯定是上课没吃到东西，假装上厕所，结果是来偷吃包子。不是，不是我，我只是躲在厕所吃了10个鸡腿啊！难怪回来的时候还在打嗝。3分钟能吃掉10个鸡腿吗？正常速度而已。我不信，谁会在厕所里吃鸡腿啊？不是我。等等，排骨不是小偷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很简单，用数学推理就可以算出来了。学校课室到饭堂的路程有600米，来回就是600+600=1200米。排骨出去3分钟就回到了教室，那么如果是排骨偷吃的包子，那么排骨的速度就是3分钟1200米等于1分钟400米。
你们觉得排骨能跑那么快吗？嗯，是不可能。那究竟是谁偷吃了我的包子？嗯，看样子我已经找到答案了，那就是包子不想被人吃掉，所以自己跑了。原来如此。哎呀，是包子自己跑了，不关我们的事啊。罗克，都放学了，我们来这里干嘛？嘘，当然是捉偷包子的小偷啊。爸爸都说包子自己跑的，哪有什么小偷。有人进去了。小偷，别想跑。快把灯打开。捉住了，捉住了。闪开我的脚。好，这次是真捉住了。我的花呢？我的花呢？谁又踩我的脚？小偷呢？国王？爸爸？国王，你居然偷包子！谁偷包子了？你们别污蔑好人！可是爸爸……不是我呀，爸爸，你为什么要偷包子？这包子真不是我偷的。不是你还有谁？难道包子真的会自己跑吗？别跑！追追追呀！别跑！别跑！别跑！嘿，拦住他！看我的！有我在，别瞎搞！国王，爸爸，拦住呀！哼，展现我帅气的时候到了，这个包子我一定接下。捉住了！哇！
包子长尾巴了！老鼠！包子怎么可能自己跑呢？原来是老鼠！早就知道是老鼠干的。爸爸，你为什么不早一点告诉我们？身为学校的保安，我没法承认捉不到老鼠。所以为了面子偷偷摸摸，就是为了捉老鼠。学校为什么会有老鼠啊？可能是没清理垃圾桶吸引来了老鼠。说起来今天是谁值日啊？你我吗？为了不再发生这种事，我们一起把卫生搞好吧。好。我的帅哥国王瘦了，可恶的编剧，可恶的导演，就不能给他轻松点的活吗？Milk， 你可以闭嘴吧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大包子。没错，今天我们来聊一聊包子。包子相传是1800年前因为诸葛亮的机智所诞生的一种食物，是中国的传统美食，一般由面粉包裹着馅儿做成。相传原本有一个人头那么大，经过改良后分成带馅儿的叫包子，没有馅儿的叫馒头，也依据馅儿心的大小有所不同，有中包、大包、小笼包。比较有特色的是天津狗不理包子、上海小笼包、广东叉烧包等。决定了，晚餐要吃大包子。大好的周末，为什么要跑到这种地方来啊？我也不想来，我最怕昆虫动物了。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终于找到类似原马世界的地方了。但是我们的花草比这里好看多了。原马世界？对，我们原马世界是崇尚编程的高科技世界，更是一个环保绿能的世界。用大自然来制造能源，如风力、水力和树木花草都能产生洁净的能源。肯定没有我们荒岛好玩。可爱的花精灵、树精灵，还有可爱的原马精灵，都能制造出原马新能源。原马新能源会飞吗？有没有闪闪亮晶晶的光芒啊？原马精灵那也能当飞行燃料吗？当然可以，大自然四处是能源。是吗？那大自然可以修飞船吗？我怎么感觉它在吹牛呢？孩子们，想我了吗？猫老祖，你怎么这个时候出现呢？我是来提醒你做功课的，只顾着玩的话，可是不能毕业的哦。这连怎么回去我都不知道。地球一定有新能源的解决办法，原马世界也是大自然进化而来的。猫老祖说的没错，科技与智能都是靠数学，好像回到智能编程的石器时代啊。虽然没错，地球还是会有原马精灵的。啊，在哪里呀？别偷懒呐，编程猫，你要用心去找。猫老祖总是这样。哇，这花好漂亮啊！这是原马精灵，一定是原马精灵，说不定它可以带我回家。等等我，编程猫，你要去哪里啊？原马精灵，原马精灵，你在哪里呀？找到原马精灵就有希望回原马世界，加油！喵！地球的森林真是太危险了，原马精灵。
我们干脆在这等变成猫回来吧，反正森林里没有危险。可怕的声音又回来了。对了，变成猫是去找那个声音的，所以我们只要找到发声的地方就好了。可我们怎么找？周围都是树。这就要看 UBRQ 的了。根据 UBIQ 不同时期测量的声波数据，怪声在我们的右边往左边移动，只要我们提前赶到左边就能找到。那要多少时间呢？这时候就要靠数学了。我们在 A 点，怪叫声波正从 B 点往 C 点前进，移动速度是每分钟50米， BC 点的距离是300米，根据距离除以速度等于时间，300除以50等于6分钟。而 A 点距离 C 点600米，而且必须要在6分钟之内赶到 C 点，距离除以时间等于速度，600除以6等于100，所以我们每分钟至少要跑100米才行。那我们快出发吧。可是好累呀、很好，我们的速度肯定来得及。身为公主，必须是我最先找到原马精灵。等一会儿。我们到了。哦，太好了。变成猫在哪儿呢？猪，快跑！擅自行动拖累我们，还说我们是猪。我是说野猪来啦。大家不要慌，野猪视力不好，就知道乱撞，而且野猪的智商不高哦。
是办法，能不能用卡布做点什么呢？罗克加油！我们被包围了，怎么办？快让卡布们出来！卡布！卡布！变成猫，启动愿望之魔，让卡布变成工具吧！还有卡布追，卡布跟卡布追，卡布棒变成喵，卡布棒万能的工具变成喵，卡布战神器，卡布棒卡布棒还有卡布追变成喵，数学棒变成喵，哈哈，太好了，找到原马精灵了呢。米欧卡，你在干什么？想用绿能跑步健身，还能发电。跑步能发多少电？别笑话了。博士有电吗？米欧卡，快放上啊！呼噜，呼噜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，我刚才是用精灵语与森林精灵沟通，每一种沟通都有它的独特语言。由于计算机是由二进制零和一组成的机器码，所以人类需要借助程序设计语言和计算机对话交流。程序设计语言多种多样，其中常有的有 C++ Python PHP、Java、JavaScript 等，所以我们和计算机交流，并且向他们发出相关的控制指令，就必须使用编程语言。哎，啊，怎么都没人啊？依依、小乔、花花，我们来啦！是不是没找我们，自己出去玩了？变成猫呢？要不要 Q？ 怎么回事啊？要不要 Q？ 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都藏在这里啊？小点声，城堡出现可怕的大怪物了。又有怪物？哎呦，疼疼疼！有怪物？没怪物？不会又是老鹰吧？不，它有房子那么大，我亲眼看见的。你们当时是在捉迷藏吗？是的，我和卡布追当时想躲在旋转木马那里。高大的体型，可怕的吼声，还有吗？还有卡布球。今天早上
我在外面发现巨大的脚印，这好像是……哦，对了，爸爸，快出来！不，我绝对不会出去的。可是，只有你看到怪物的样子了。那它有10米高，它要吃掉我，就长成这样。啊！这不是恐龙吗？恐龙？没错，有阿Q。恐龙是出现在中生代时期的爬行动物，庞大的身躯和长长的尾巴是大多数恐龙的写照。恐龙种类很多，有温顺的草食者和凶暴的肉食者。真的有肉食恐龙在附近？不可能，恐龙在6500万年前的白垩纪时期就灭绝了。这又是怎么回事啊？一定还有没灭绝的肉食恐龙。我看是有人在恶作剧。我亲眼看到的，绝对没错。支持我的站过来。没有恐龙。有恐龙。第一届到底有没有恐龙辩论大赛现在开始。左边是坚持有恐龙的，我们要逃跑队。右边是世界上没有恐龙根本不用逃跑，我们一定能找到事情的真相队。哈，谢谢谢谢。恐龙已经灭绝了，科学家推测出不对。所以说，我反对。恐龙，闭嘴！我下去吧。能不能不要打断我的话？数学荒岛的辩论赛就是这样的。辩论的话，没人能赢我。爸爸加油！够了，都听我说。好精彩的辩论呐！辩什么论呢？明明就是吵架。让你们瞧瞧我的厉害。那就来吧。你怎么也有啊？等等，你们要干什么？哈哈，水枪大战太好玩了。真好玩。黑蜻蜓，都住手。我就是不相信有恐龙，除非有人抓住给我看看。抓恐龙？抓得到吗？有人敢去抓吗？我去，这么艰巨的任务只有我能办到。爸爸好勇敢哦。那当然，我一定要亲手抓到恐龙。到底怎么抓恐龙呢？不必担心，我有一个天衣无缝的计划。当恐龙出现时，尖号发出信号，看到信号后，由我来发出命令。一一吹气球，引起多利的叫声。小强听到叫声，放出滑板，悄无声息地把恐龙引向大树，最后利用笼子成功抓住恐龙。计划真是天衣无缝啊。遥控器警报啊！恐龙听到警报不会跑吗？不，根本没恐龙。然后是气球，汪汪叫，滑板，大树，笼子。哦，笼子。好了，大家按计划进行吧。就是这里了。哈哈，大英雄变成猫要打败大恐龙。变成猫别那么认真，根本就没有什么恐龙。真出现了。啊，是信号，恐龙真的出现了。快点，我们需要笼子。恐龙大约有10米长，
需要计算一下要用多少栏杆才行。假设恐龙体长十米，现在要做四边各长十米长的正方形笼子，每隔两米有一根栏杆，需要多少根栏杆？一只四边形隔两米就要有一个栏杆，每边十米有五个空格，需要六根栏杆，但两头两根是公用的，只能算一根，所以四边总共需要五乘以四等于二十根栏杆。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打劫吗？他是共犯，带着危险的肉食恐龙。远，放开我！哎，好可怕呀！这就是危险的肉食恐龙吗？还蛮可爱的。大家放心吧，我们已经抓到他了。放开我！这是拍电影用的道具，机器恐龙。你们到底想干什么？电影道具怎么会在游乐场呢？我本来是要送去片场的，结果地址错误来到了这里。啊，昨晚车子坏了，恐龙电子按钮不知道怎么被启动了，机器恐龙跑掉了。卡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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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卡布！啊！哎呀！卡布！我好不容易把恐龙找回来，然后去找工具修车，今天刚修好车，就遇到了你们。我就说没有恐龙嘛。道具恐龙也挺好玩的啊！原来是道具恐龙，虚惊一场，下次别再送错地址了。哎呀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，迷路了，车坏了，恐龙丢了，又被打劫。恐龙来了，小朋友们不要怕，现在已经没有恐龙了。恐龙是出现在中生代时期的一类爬行动物的统称，矫健的四肢、长长的尾巴和庞大的身躯是大多数恐龙的写照，它们主要栖息于平原上的森林地或开阔地带。恐龙在6500万年前白垩纪结束的时候突然全部消失，成为地球生物进化史上的一个谜。经过科学家的研究，有一点是不容置疑的，那就是恐龙无法适应所发生的事件所造成的影响或改变。大自然真是神奇呀！害了王子，抓走了公主。怎么会这样？为了救回心爱的公主，王子不顾生命危险，
使用神秘的魔法回到昨天，最终打败魔王，救出了公主。爸爸，真有回到昨天的魔法吗？魔法虽然是万能的，但现实是不可能回到昨天。那现实中王子是救不了公主的。别不开心，明天考试及格就给你买最喜欢的宠物好不好？真的吗？太好了。说定了，该睡觉了。会是什么宠物呢？小狗、小猫、小兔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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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狗、小猫。天亮了，想了一夜宠物呢，还没睡呢。花花，来来来，快看看爸爸为你准备了100分舞。花花快走，不然要迟到了。我女儿好像不喜欢我准备的舞蹈啊。花花，你怎么无精打采的？宠物，谁的宠物啊？小心啊！没事，我一点都不在意，是什么宠物？在考试呢，花花怎么睡着了呀？宠物？什么宠物？这道题我刚好复习过。一如既往的稳定啊。没满分。我怎么才60分呢？没惊喜，还是没及格。花花今天好像不太对劲儿啊。尤其是试卷发下来以后，到现在一句话都没说。让变成猫问问什么情况。喵！不对劲儿，怎么办？没考好，爸爸肯定会失望的。宠物没了。要是能重来一次就好了，我一定能考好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要帮花花振作起来才行。有件事要大家帮忙。流星啊流星，你能让今天重新开始吗？我一定好好睡觉，好好考试。爸爸都说现实是不可能回到昨天。公主，这是国王特地为你准备的100分舞。
花花快点走啊，要迟到了。依依，今天星期几啊？星期五啊。可是昨天危险，和昨天一模一样。难道说昨晚许的愿真的实现了？我回到了昨天。哎，我在这儿干什么？本不是监考吗？而且后面的人呢？这个老师生病了，所以请本博士监考。一模一样的题目，这次我肯定不会睡着了，让我看看怎么做。哎呀，我今年7岁，我爸爸今年35岁，问爸爸的年龄是我的几倍，爸爸10年后比我大多少岁？35除以7等于5，所以爸爸的年龄是我的5倍。因为年龄相差是不会随着时间改变的，所以35减7等于28，就是我和爸爸相差的年龄，10年后也一样。35+10的和减去7+10的和等于28，所以我和爸爸相差28岁。罗克，罗克，你看100分哎！你们看，你们看，这次轮到我考倒数第一了。只要我认真复习，好好休息，就能考出好成绩。我们分配一下下午大扫除的区域吧。由于我考了第一名，所以我先选，我选校长室。糟了，我记得周六本博士要在校长室做实验啊。啦啦啦啦啦。不知道回去爸爸会送我什么礼物呢？嘿，昨天试管不是空的吗？花花，还好。你们干嘛？怎么感觉要爆炸了？你们看到我桌面上的试管了吗？那可是我重要的实验，可是我早就预料到了这种情况。你们看，你们怎么了？怎么办？房间要被炸乱了，衣服会变脏。整个学校都会被炸飞的。不要着急，先把卡布们叫出来。卡布。发生什么事了，洛克？星期六你们在学校干嘛呀？星期六？今天是星期六吗？对呀，怎么了？其实是这样的，原来你们是为了帮助花花，假装回到了昨天呐。花花，对不起，去骗了你。难怪和昨天不太一样，哼，居然合起伙来骗我啊！不过我要谢谢大家，让你们担心我，没事啦。洛克他们虽然撒了谎，但也是善意的谎言。花花今天做的试卷，给我重新评分吧。太好了！爸爸，你看。哎呀，真是好成绩！成了。早准备好了。会是什么呢？
是小青蛙。时光门，这是干什么的呀？只要穿过这扇门，我们就能回到昨天。那还等什么？怎么还在这里？昨天我们是在这里啊。你要看，你耍我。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，今天就来谈谈编程中的 bug 和 debug。 bug 我们将计算机编程中的错误称为 bug， 这种说法是为了纪念20世纪40年代从早期计算机中找到了一只鹅。在编程中，纠错也可称为 debug。 编程越复杂，它们就容易出错。在编程时，需要经过细致的测试，尽可能找到存在的 bug 并消除它， debug。 至于想用回到过去的方法修正错误，只有花花想得到。一二三，木头人。哎呦！哈罗克半夜太差了吧！孩子们玩得多开心呢！是啊，真羡慕小孩子呀！我好想回到小时候啊！这就要回家，还没玩够呢，又要写作业，做小学生真麻烦。当大人多好啊，天天坐在那里喝饮料。一点点作业就喊累，我们可比你们辛苦多了。既然这样，我们换一换吧，我们当警长，你们去当小学生。好啊，让你们来体验一下我们的辛苦。一定是我们比较辛苦，可以当警长，好玩。拿着，这是我们的警徽。哇哦，是真的呀！哇，我要当警长啦！还有这个任务清单，明天必须严格按照这个来工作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我们一定完成任务。哇，学校，好怀念的地方。今天我们是学生，快进去吧。哈哈，我是编程猫警长。嘿嘿，我是罗克警长。呵呵，当警长的感觉真棒。当警长不知道要做什么呢，一定很好玩吧。这很简单嘛，我们出发吧。你没事吧？气球挂上面了，好高啊。这个交给我吧，喵！嗨！哇，好厉害呀！小朋友拿着吧。谢谢你，小警长。呵呵，当警长真好，比上学好玩多了。所以说，这道题应该这么算。醒醒，起床了。是，居然上课睡觉，你看看人家。对不起。不知道下一个是什么好玩的任务呢？你看，老奶奶在那儿。老奶奶，我们来扶您过马路了。谁是老奶奶？大家都叫我美女的。还有啊，你们怎么现在才来？超市大减价就要结束了，要是买不到东西，你负责。对不起啊，我们马上就扶您过去。老美女啊，你看马上就要转红灯了，能不能稍微走慢一点，就嫌我慢。
当年可是田径队的选手呢。超市大减价现在开始了。我来了。果然是田径队选手啊。上课了，可以出去玩了。等一下，我还没有布置作业呢，坐下。乖狗狗来吃吧。哎呀，我最怕狗啦！编程猫，你别把狗吸引走啊！乖狗狗，不要追我，我是警长。哎呀，真是猫狗大战呢。不要追我，不要追我！哎呀，我说，咱们逃学不好吧？上课真无聊，我也坐不住了。给我站！还没到放学时间呢，你们难道想逃课？对不起，国王。谢谢你们，再见，别再迷路啦！突发的任务那么多，当警长比上学还累啊！一点都不好玩，真舒服啊！我要休息一会儿。喵！什么？罗克，快醒醒！我们还有一个重要的任务没做呢！啊！不好，完全忘了这个任务了。怎么会这样啊？你怎么开车的？你怎么在这里掉头？你开那么快干嘛？罗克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喂，我快到了。那边也出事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警长，幸好你们及时赶到。你们快去看快递车怎么样了？是。哎呀，你没事吧？怎么办呢？这些快递来不及送了呀。这里有多少快递啊？哎呀，我头晕呢，想不起来有多少个了。快递车一共经过了三个站，第一站收了100个快递，第二站送了67个，收了58个快递，第三站送了50个，收了74个快递。那么现在的快递总数就是100减67加58减50加74等于115个快递了。那么多快递，我们该怎么送啊？罗克，我们有什么可以帮忙的吗？太好了，有卡布们就有办法了。变成猫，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
谢谢你们。哎呀，总算都解决了。这里为什么会这么混乱啊？这里的红绿灯每到下午3:30就会坏掉，没来得及修理呢。为了维持秩序，这几天都要来这里指挥交通，一刻都不能放松。做警长真不容易啊。你们做小学生也不容易啊，我们今天也感受到了。还是要站在对方的立场来想。我还是晚点长大吧。放手，学生站住！没做完作业就逃学，别想逃过我的手掌心。我就当一天学生就有那么多作业，饶了我们吧。啊！博士，请靠右走，往这边。妙卡，你在干什么？和国王一样，我是学校的保安。哪有学校？只有我们两个。别想逃学，做完作业才能回家。妙卡，你坑我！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加法、减法、乘法和除法，统称为四则运算。加法和减法叫一级运算。乘法和除法叫二级运算。一级运算时从左到右计算，加上二级运算时先算乘除后算加减。有括号先算括号里的，有多层括号先算小括号里的，要是有平方先算平方。很复杂吗？只要从高级到低级依序计算就很简单了。今天晨练身体好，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。别吵了，好不容易躲过晨练，就不能让我好好睡一觉吗？哎呀，睡不着。虽然答应了猫老祖要复习编程知识，可是我今天真不想学习。啊，对哦，这个时间有动画片，哈哈哈哈。啊，真舒服呀，在地球生活也不错嘛。啊，让我去修飞船，不，暂时修不好也没关系。放弃吧，我不会离开沙发的。啊！我不要修飞船，我要看电视。好累啊，尤比阿 Q， 下次姨姨再来找我晨练，不要开门。我现在要去睡觉了，明早之前不要叫醒我。啊！放开我，我不要写作业。编程作业，还是先忘掉吧。又要上学，要是每天都是周末就好了。是啊。洛克，厕所借用一下，我肚子不舒服。哎呦！早。怎么那么久？再等下去会迟到的。爸爸可能生病了，不知道能不能开车。那怎么办呢？迟到了要受罚的。我就知道。变成猫，你来开车吧。可是开车就不能睡觉了。哎呀，别生气，我有一个更好的办法。我升级的智能校车，只要说出目的地，小巴就会自动前往，不需要司机啦。真的挺厉害的嘛。是啊，变成猫最棒。这次靠谱吗？上一次又比 IQ。 放心吧，这一次我可是按照步骤编程的。快点，要迟到了。各位同学早上好哦，欢迎乘坐校车小巴，请选择行驶路线。去学校路线依照智能编程。好的，请同学们检查安全带，车辆要出发喽。
车猫真棒，小车智能行驶得很顺畅。哈哈，这只是小问题，别小看我的智能编程能力哟。车是开得很好，但是国王开车的时候5分钟就到学校了，现在已经20分钟了，学校还有5条街呢。开快点，开快点，要是我爸爸开车绝对不会迟到的。我知道，我不要，我不要受罚呀，不要。那好吧好吧，我改改智能车编程。有没有增加速度的编程？最好是跑车或赛车的编程，还要跟爸爸开的一样快一样好。好好好，我一定改得让大家都满意的。Hello， 早上好，欢迎乘坐校车小巴，请问去哪儿呢？去学校，路线选择最快的。我喜欢，大家坐好吧，飞速启程了。全身快散架了，还能上课吗？到学校了，大家下车吧。每天来学校不烦吗？我们不要去学校，大家坐好，目标公园。啊，不会吧，又来了。小巴，你是智能车，你要听乘客的指令。哦，多嘴的乘客不要了。不不，指令无效了。啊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再试试吧。UBIQ， 智能小巴不听指令了，我们去救大家。靠边停下。看在你认错态度很好，这次就放过你了。谢谢警长。回去写1000遍，以后再也不超速了。是。小巴，快放我们下车，你是智能车，不是绑匪。我们现在是被绑架了吗？被一辆车绑架，丢死人了！变成猫，快来救我呀！嘘，别吵，大家别急，我现在就把校车修好。终于来救我们了，好怕呀！不，我不要变回普通的车。编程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哥拉，快救我！我们需要用程序设计语言和计算机交流，并且向他们发出相关的任务指令，要给出明确的指令步骤。举个什么例子呢？把大象装进冰箱需要几步？爬坡。再举个什么例子呢？我知道错了。
小八，去学校。好的，准备出发。小八不去了。好的，停止启动。小八，我们去大海。拒绝，这是错误行为。太好了，成功升级成智能车啦！不过我好像忘记了什么。滚筒洗衣机是谁出的馊主意？哇，衣服都洗好了。下次不准爸爸再拉肚子了。感谢靠谱的智能编程，让大家经历惊涛骇浪的一天。大家别走啊，我们该去学校了。好的，请乘客依次上车。乘客呢？到底要不要去啊？那我自己走了。终于弄到车了，出发。好的，博士，请系好安全带。等一下，米欧克，这车是智能编程的吗？安不安全呢？有差别吗？博士，你很久没见我闭嘴了。哎呀，累死我了！编程猫总是惹麻烦。编程时一定要按照明确的描述下达指令步骤，一点儿都不能马虎。举个简单的例子，把大象放进冰箱共分几步：一，把冰箱打开；二，把大象放进去；三，把冰箱关上，共三步。编程也是一样的，分析、设计、编码、测试、除错，这样才能让程序成功的运作。你们可要告诉编程猫哟，别再惹麻烦了。回来给你们带了礼物哦。哇，好棒哦。喵喵喵喵。妈妈，你快来看我的考试成绩。哦，成绩好棒哦。乖孩子，来，我亲亲。不要、我考中麻了。变成猫，吃饭了。变成猫，我们来玩球吧。变成猫，我要吃你的小鱼干喽。变成猫怎么了？连小鱼干都不吃，吃腻了吗？换狗粮试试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低头思故乡。变成猫，你是不是想家了呀？没有没有，不是。我们已经是好朋友了，我一定会抱你回家的。UBIQ 搞了好长时间都没搞定，我要去找一群高手来帮你修飞船。啊，真的吗？只要把飞船修好就能回家了。罗克，谢谢你帮我修飞船。我是来帮忙修飞船的。飞船在哪儿啊？加减乘除。继续修。你们干什么？变成猫，你就放心吧。加减乘除是经过培训的。真的吗？这是修吗？这是拆吗？他们已经尽力了。变成猫，我来了。那不可以。飞船上上下下擦了个遍，根本找不到问题。你也会修飞船？涂了点药膏，贴了创口贴，一天后就好了。应该不用输液，药也别吃了。飞船呢？花花，
依依、小强他们太不专业了。编程猫，你放心，这次我带了世界上最厉害的工程师，肯定没问题的。那、真的吗，国王？还是你最靠谱了，拜托你了。专业的工作就交给专业的工程师，放心吧。妙可，好吃吗？谢谢国王，好久没有品尝这么美味的食物了。你在干什么？在喘呢。没事，大家来帮我，就算帮不上忙，我也不会怪大家的。只要核心还在，就有修复飞船的可能。很开心，但我还是会想家的。大家一起祝福变成猫吧。我会想你的。我也是。变成猫，我来了。小学生作文、数学还有数学荒岛的光盘都在这里。回家也要带上作业吗？修飞船的时候大家都在帮倒忙，但是现在终于可以回家了。其实我们是故意的。对不起，变成猫，为了不让你回去，故意去捣乱的。还叫人把飞船给吃了。都是我出的主意，要怪就怪我吧。不怪你们了，谢谢大家这么喜欢我，我很高兴。小猫猫。谢谢大家，那我回去了。变成猫，变成猫，变成猫。变成装水球和球棒，让卡布变成工具吧。变成
孩子们，想我了吗？嗯，编程猫，你又不回来了吗？猫老祖，没有飞船，我是不是再也回不去了？愿望之马已经故障了，怎么有能力修复飞船呢？都怪我没有仔细检查编程，我好命苦啊！但是，愿望之马是一个很神奇的东西，它是一定能送你回来的。可是怎么修复它呢？愿望之马可是高深的编码呀，你要认真了解与学习。我看不懂啊。我会在代码上进行注释，你好好学习上面的知识，学完就是回家的时候了。真的吗？猫老祖，什么是给代码注释呢？注释是编写程序时，写程序的人给一个语句、程序段、函数等解释或提示，能提高程序代码的可读性，以便于以后的参考修改。比如一段代码的作用是播放音乐，那就编注播放音乐的文字说明。原来如此，我一定要学好这些。编程猫，你有一群真正的好朋友，关心你，在乎你，把你当家人一样对待，所以你要好好珍惜他们。终有一天我一定会回家，我也一定会珍惜跟大家一起的时光。欢迎回来，编程猫。对了，我最近刚学了一段酷炫的舞蹈，跳给你们。猫老祖的舞姿就别看了，辣眼。你怎么跑出去了？国王缺口工程师叫上我的。可是你又没干活，只是去吃东西。我的活就是吃东西，还有辣。米欧卡，你给我闭嘴，不准说下去。是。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猫老祖。注释是计算机语言中重要的部分，用于源代码中解释代码的功用，增强程序的可读性、可维护性，用于源代码中处理不需运行的代码段，来调试程序的功能执行。在编码规范中，建明之意，注释扮演着重要的角色。代码是由人编写并维护的，请确保你的代码能够描述注释良好，易于他人理解。